做美食我们是认真的啊，不要着急，小师。我们这边有的是蒸的，蒸的，蒸的是那什么？啊、是那个肉签子吗？放那个豆皮蒸的是？这是炸的啊、哦？这是炸的，一会儿啊，给它搁鸡蛋里边炸呀，啊，裹上肉馅儿。这是炸的，老铁啊、哦，有蒸的，有炸的。老火搭把手，用不着我，人家信不着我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个好啊，这火好啊。对，还是铁锅。哎呀妈呀，嗯、这火好啊！我得拍个小视频呢，刚才忘了，这么好的美食，咱得全制作过程，咱得拍一下子。锅底，哎，那个抹点油，哎，我们摊一个鸡蛋饼。哎呀，相当的好了！哎呀，这是活啊！哎呀，这是活，必须速度要快，赶紧的，麻溜的整！哎呀，看着没？这是活啊！一般人不会呀，一般人不会。哎，咱们给它摊成那个鸡蛋饼，火一定要控制好。可以呗。相当可以了。飞哥，飞哥他三哥。闹呢，这跟你。飞哥吗？飞哥是谁呀？对，速度要快，哎，姿势要帅，对不对？哎，讲话了，嘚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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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绝对是挺嘚儿，哎，必须嘚儿，对不？嗯。咱们给它翻个个啊。翻个面啊，翻个面，哎，翻个面，放一小会儿就可以出锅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再来一个。哎呀。哎呀，相当的性感了。那最后一个，我们弄一个小的吧，最好是苹果。对，嗯，刷屏啊，刷屏只能给你禁言了。你老刷那一个，对不起干啥呀？你那个，给我送两朵花。那个老铁，刷屏的老铁。刚才最后一个我没抹油，有点糊了呗。挺好挺好。一会儿吧，咱们给这样切开。来，咱们现在就切呗。这个就是鸡蛋饼。苹果太小，还差不多，是不是？哎，给你解开啊，别刷屏了。那个宝贝儿心里苦啊，可别刷屏了。咱们就整俩吧，我给你解开，你可别刷屏了，你警告一次啊，别老刷那个对不起对不起了啊。那个凹着好像也不行，你就说烙那个什么那个呗，烙那个煎饼那个东西呗，那也不行，就爱这个锅，这个锅就行。放面了吗？放了点那个什么